在刀剑宇宙里，同人喊第二，没人敢喊第一。大家好，我是纪之，今天电影543要聊的电影是《刀剑神域》新剧场版《无心夜的咏叹调》。一句话形容这部电影，就是完全保留了原作的优点跟缺点。这次剧场版比较像前传，动画第一季是以同人的角度来看故事，这次剧场版都是以雅斯娜的角度。电影从 SAO 正式上线前开始演，所以没看过刀剑动画也没差。电影会重新介绍游戏跟世界观，但对于我这种看过原作的来说，这次电影的故事真的短了点。无心夜的咏叹调可以分成两段，前半段就是雅斯娜进入 SAO 前后的故事，这一段除了增加雅斯娜跟好友米特的故事之外，多数时间都在带设定。后半段的故事则是动画已经演过的部分，打到第一层 BOSS 攻略结束就结束了。整部电影的故事虽然增加了一个女角，也增加了同人雅斯娜的互动，但这些增加的故事在叙述上就是刀剑的老毛病，所以对于非 CP 厨来说，故事看起来真的很极乐。加上剩余故事基本上一样，看到后面整部电影就很像 SAO 总集篇，新增的元素实在加不了多少分。无心夜的咏叹调承袭了刀剑的优点，就是很会做人设，雅斯娜跟这次的新角色米特就是最好的例子。但刀剑这作品的缺点就是情感刻画总是虎头蛇尾，在故事里两位女主角因为一场意外离散，友情也因此出现裂痕，到这边为止都 OK， 但随后修补裂痕的过程真的后继无力。在意外中充满苦衷的米特，对于那场误会没有任何的辩解与说明，最后就莫名其妙跟雅斯娜和好了，看得我只觉得问号问号。而两位女主以外的故事就是同人的撩妹日常，这部分就是刀剑特色。我虽然是不讨厌这种故事，但还是希望故事能少撩点妹，少点卖肉，多一点两位女主角的刻画，才不会让故事看起来卡卡。说到这里，想一想还是那句话，跟刀剑认真就输了。期待刀剑那种同人以外的亮点，绝对是我自己的问题。电影其余的部分，动画的作画没什么问题，年轻雅斯娜的造型也有重新论饰过。至于有没有大场面，因为故事格局只到第一层 BOSS， 所以真的没什么大场面。打铁的荔枝没出来 ，CD 卡有出来大概十秒。如果你想看爽片跟其他刀剑角色，那还是建议你看上次的剧场版《序列征战》。那部片的故事比较像给看过后面的观众看的，这次这部真的比较像总集片，是给角色粉跟新观众看的。总结《刀剑神域：无心夜的咏叹调》这部电影，故事的叙述跟描绘就是刀剑一脉相传的风格。虽然标榜换个视角看 SAO， 也为此增加了新角色，但在刀剑这部作品，没人能够战胜同人的男性荷尔蒙。就算是人设很棒的新角色，在同老爷面前也只能乖乖下去。最后米特也难逃戏份被抢走的命运。至于故事的格局，因为只演到第一关攻略，所以真的没多大。看到最后就很像是复习故事的总集篇。无心夜的咏叹调就是一部普通还行的电影，你给刀剑动画本传的故事几分，这部电影就得几分。片尾说明年会有续集，看完这次的电影，喜欢刀剑的可以期待一下，我明年会犹豫一下就是了。题外话，我最喜欢的女角是第三季的爱丽丝，不知道官方会不会为了她出个剧场版，如果真的有，我也是很愿意进戏院支持的。好啦，今天电影543就到这边，感谢各位的收看，我是纪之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